詩篇第51章第1至19節。一開六角括號大衛與拔士巴同室以後，先知拿單來見他作這詩，交與靈長，閂六角括號。神啊，求你按你的慈愛憐恤我，按你豐盛的慈悲塗抹我的過犯。二求你將我的罪孽洗除淨盡，並潔除我的罪。三因為我知道我的過犯，我的罪常在我面前。四我向你犯罪，唯獨得罪了你，在你眼前行了這惡，以致你責備我的時候，顯為公義；判斷我的時候，顯為清正。五我是在罪孽裏生的，在我母親懷胎的時候，就有了罪。六你所喜愛的是內裏誠實，你在我隱密處，必使我得智慧。七求你用牛膝草潔淨我，我就乾淨；求你洗滌我，我就比雪更白。八求你使我得聽歡喜快樂的聲音，使你所壓傷的骨頭可以踴躍。九求你掩面不看我的罪，塗抹我一切的罪孽。十神啊，求你為我做清潔的心，使我裏面重新有正直的靈。開六角括號。正直或作堅定，閂六角括號。11不要丟棄我，使我離開你的面，不要從我收回你的聖靈。12求你使我贏得救恩之樂，賜我樂意的靈扶持我。13我就把你的道指教有過犯的人，罪人必歸順你。14神啊，你是拯救我的神，求你救我脫離流人血的罪，我的舌頭就高聲歌唱你的公義。15主啊，求你使我嘴唇張開，我的口便傳揚讚美你的話。16你本不喜愛祭物，若喜愛，我就獻上燔祭，你也不喜悅。17神所要的祭，就是憂傷的靈，神啊，憂傷痛悔的心，你必不輕看。18求你隨你的美意善待錫安，建造耶路撒冷的城牆。19那時，你必喜愛公義的祭和燔祭，並全牲的燔祭，那時，人必將公牛獻在你壇上。